大家早安。早。那很荣幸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跟各位分享一点报告心得。那主持人刚刚说给我15分钟，真的是非常短。那我站在那边动作比较效率快一点，我 PPT 大概有40几页了。那我这一个因为要谈这个特征组的滥权，所以我想说还不如谈整个检查体制的问题。那我刚好曾经参与过开过一次题的这个安养专案，我觉得那个案子可以充分显示出说我们检查体制的滥权就是，所以我就以这个案子为出发来谈这个几个案子哈。那这个有几个部分是我们今天要谈的第一件，就是这个安养专案。那还有几件一样都被检察官滥权追诉当事人。那我不知道在其他当事人在不在啦，起码这个被告之一的高一茂先生在场，在这边要跟他致意说你委屈了。那其实还有好几件只是我不知道，大概就是不好意思。那我今天的报告内容大概是分这样一个流程，就是跟各位的手头上的书面报告大概是一样。那时间因素我大概跳过去讲。那问题缘起就是说我这个胡乃德先生有本书百年追求，特别提到说经过政党轮替，经过这个所谓的这个什么就是这个就是立法委员定期改选之后什么新闻自由啦、审判独立各方面会陆续的能够实现。那下一个很好奇一点就是台湾社会已经经历过2次政党轮替，那个历代的定期改选，为什么台湾的司法还是老是有这样的批评，就是办律不办或者是说法院是国民党开的这样的一个批评？那我想问题的关键，我想我们去谈这些太细节的东西，其实不能看到全貌。那我的理解，全貌就是在于，大概第一个，台湾的司法体系、检察体系从来没有开展一个转型正义的工作。另外一面呢，也涉及到我们没有推动所谓的全民法治教育。那我们的这个意味如此，可能有一些是社会误解，可是更大部分的时候，可能是我们的检调司法体系的表现未尽理想。这是大概一个比较不好意思，这个以这个案子为例这个最近他也常常在《自由时报》写，社会各界看到他在骂国民党就很高兴。事实上，他就是一个转型不正义的一个典型代表。那当年的这个陈总统还曾经想要提名他当司法院院长，这个我想各位都很了解，我就不多讲。那其实随着民主转型80年代，就是民国80年代开始，台湾的司法体系内部自己也开展了一些所谓的追求审判独立的相关作为。那我想这些年这个时间因素大概就不多讲各位看文章会看得到。那以检察体系来讲，司法体系已经开始改了，那检察体系也陆续在推动一些改。到了民国95年，甚至是怎么样？法院组织法修正通过之后，检察官的人事权，在座也有几位检察官，检察官的人事权完全是检察官自己说了算。到底它是一个统治者的工具，还是比较像是权力的自走炮？这个是坦白讲，这是我提出可能跟很多人观点不太一样的地方。那我比较相信是权力的自走炮。那接着我们来谈这个个案，就从这个个案来谈。安养专案它的侦办流程，在谈这个之前，我们先讲国安密战国安密战案宣判，这个是2审宣判，那个2审的审判长讲了一句话，特征组在起诉的时候，新闻稿发布讲得清清楚楚。到了法院审判之后判无罪，法院的判决是不能公开的。也就是说，特征组把整个案件的很多的国家机密的事情都披露无遗。可是到了审判的时候，法官竟然法官写的判决，社会各界是无从解释。包括我没有看过国安密战的判决。那这个当然今天有先进会报告那个国家机密的问题。那我的文章里面大概有提到，这个就是高院的王炳良审判长在宣判的时候提到的说的。他说这个要求法官不可以泄露，实在奇怪，这是他的批评那到底什么是国家机密？那国家机密怎么样跟人民的知的权利怎样去获得一个条件？
这里大概也会提到一个论点，就是说，其实社会大众对怎么看待国家机密啊，这个是影响到我们法界怎么样去思索国家机密的问题。那我们虽然说啊，这里有特别提到说，台湾华夏子民啊，这个陆续漂洋过海来到台湾，虽然我们已经慢慢产生了所谓的台湾国族认同这样一个思维，可是我们很多传统中国法给我们的一些观念啊，什么家族主义啊、团体主义啊、国家至上啊等等，所以大家看到这个国家机密哦，就会把它无限上纲，所以以致很多的法院或者检察体系的案权都隐藏在国家机密底下，这个是我们应该去深思的问题啊。那我这里提到说，为什么会提这个呢？像我们这个台北地院有一个法官叫周占春嘛，都应该都很了解，他也曾经被检察官起诉什么泄密。这个案子判决不对确定之后，社会还是很多人在骂，说法官怎么可以这样啊？问题是大家没有去好好思考什么叫国家机密，什么叫做被告的对质结问权。那因为时间因素，所以我大概不会讲多。那我这里要特别提到就是说啊，今天我讲的案子涉及到国家机密，我这里要提的是说，没有涉及机密内容的侦查审判流程呢，应该公开，才可以防止检察官、法官借以机密之名行滥权之实。因为我坦白讲，我也怕检察官到时候起诉我泄密，这个很悲哀一件事情啊。检察官起诉了，你还是要经过很多的审之后才能够确定，你像周占春法官这样起诉之后。也是要经过漫长的审判程序，最后才确定他是无罪的。问题是没有人可以在第一个时间点，就是防止检察官滥用学习，这是很悲哀的一件事。应该身负保护宪法、宪政民主、保障人权的法官，也要担心可能会被检察官起诉。这是比较不知道怎么说的一件事情。我在去年写这篇文章啊，其实这篇文章我去年就写了。那我写的当下，我就特别提到这一点啊，就是我刚刚讲的。坦白讲，我怕检察官来追诉我。好，那我们回来讲这个安雅专案的流程哦。这个安雅专案一开始啊，我那个报告里面都应该有看到很详细的这个脉络。当然，这是我所知道的。我有请那个最高法院的法官黄贵华庭长稍微做一点确认。事实上，这不是整个全脉，因为我基本上只是就我的依稀印象留下一点记录。那这个案子呢？当在10月31号，这个邱一仁先生呢被检察官申请羁押获准，那获准的这理由啊，大概就是他涉犯贪污嘛，就是就是没有所谓的第4级嘛。那可是如果各位去看哦，在当时在座那个高先生哦，跟有一位泰国的人士啊。姓王的签了一个合意书，当时就提到说，台湾是愿意提供200万美金。那愿意提供200万美金，那个证人有一个姓周的，他是见证人，他在29号就已经在地检已经到了检方去作证说，对，当时讲是200万。那即便加上这个所谓的检察官说第4期50万加起来，其实台湾只付了160万，根本没有达到那个所谓的200万的金额。那更下来的就是说，他羁押之后，就很多的讯息开始对外披露。这是11月6号一周刊的报道。那这不是一个国家机密的案子吗？怎么讯息开始外泄了呢？哦，这个包括那个泰国的人士名字全部都抖了出来。好，那后来开始之后。这个因为讯息开始披露了，这个媒体就开始造神了。哇，这个有一个什么，什么辣妹调查员呐，逮捕了情报头子邱一仁啊，等等。好，那可是从后来的相关的证人还有资料的浮现啊，根本已经确认，所谓的160万全部已经交到泰国人士的手里。哦，这个还报。那个有一个就是那个当时跟高先生一起签密约的、签合意书的那个人，也来到了台湾，证明有这么一件事。可是检察官后来还是起诉了邱一仁先生还有高一茂先生。这个案子被起诉，主要就是涉犯贪污嘛，就是钱的问题嘛。
还有一个洗钱，也是钱的问题。钱只要查清楚了，有没有犯罪就很清楚了，为什么还会起诉？这个就是我们认为这个案子有滥权追诉问题。那后来2位先生都被控判无罪确定，那邱一忍先生法院就裁定准予补偿，因为他被关了50天嘛，就补偿了1天这个5000元去算，赔了25万。那法院发出了这笔钱，当然要去追究这一个过程当中有没有人滥权追诉或者其他违法的情事啊。结果高院当时的庭长黄贵华庭长花了将近4个月的时间，写了80几页的报告，就是说有滥权追诉问题。结果那时候的高院院长看到这个报告，哇，知识体大，赶快呢指派了另外一个庭长，可能花不到时间写出1页的意见，说没有就职的必要。最后送出去的有2份不同意见，该送来送出去。要讨论啊，结果没有讨论，就送那个没有不用就职。那这个就是后来那个黄贵华庭长写的那个审核报告，就锁进了不知道哪一个司法底下。到现在我们也没有机会看到这个整个报告。这就是他当时接受媒体采访讲的话。那这个案子到底特侦组在侦办这个案子有没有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就是有涉及到违反侦查不公开。这个案子违反侦查不公开，我想就不用多讲了，这个是一个属于外交机密的案子，连这个泰国人士的名字都披露，当然是违反侦查不公开。可是侦查不公开不是绝对的，它在一些例外的情况下是可以公开的。那本案符合那个例外应该公开的吗？没有，所以这个案子第一个部分就是涉及到违反侦查不公开。那第二个部分涉及到有没有泄露国家机密的问题。那有没有泄露国家机密？到底谁把这个资讯提供给了一周刊的记者？那我里面的文章分析，各位就会了解，我连那个记者是谁，他的背景我都把它写得很清楚。就是我认为，从各种迹象来判断的话，泄密的不会是国安系、外交系的人员，也不可能是被告的律师，因为坦白讲，被告律师怎么可能自己是？他们侦查不公开，他怎么可能接触到确证资料？唯一的可能就是特侦组人员。那各位如果了解下一页，各位如果了解在下一页，这个就是我刚才讲那个报道的记者，对，他跟国安局的一些事情好，下一页。各位如果了解这所谓的号称所谓特侦一班，曾经讲过，上面呢，这个特侦一班的某一位检察官曾经在检察官会议里面提过这样一句话，就不会觉得很稀奇。讲什么呢？检察官办案就好像放烟火一样，只要刹那间火光芒四射，虽然要灿烂，大家拍拍手也就够了。后面的结果是法院的事情。所以我们台湾的检调现在就是这样一个情况。所以这个整个所谓的违反侦查不公开、泄露国家机密，我的研判、我的资料、我的分析，当然一定是来自特侦组的检察官。好，下一页。那第三个就是滥权追诉的问题。刚刚我已经分析了，这个案子的钱都已经出去了，怎么还会起诉呢？那为什么？因为当时检察官四处放话，然后这个又把人家申请羁押了，所以要知道怎么样硬着头皮起诉了，就送到法院去收了。这个大概就是涉及到所谓滥权追诉的问题。下一页。那光讲这些问题，我想不够啊，重点我们还是希望要怎么去解决嘛。所以我就提出了一个抗制对策。第一个，当时发生这个事情，林卓水先生跟几位我不知道，反正就是几位人士就已经去地检署按名控告特侦组泄密。可是最后特侦组呢查不到写泄密为由，把他行政牵制。下一页。
那到底是真的查不到什么人，还是什么情况呢？我想各位去判断。那怎么样去对就责？怎么样去对检察体系人员就责？大概一个是公诉。那检察体系这个大家都是这个学长学弟关系大概你期待他就责比较难。那另外一个管道是提起自诉。那我这里就有提到谢清志先生案子，我们的司法体系呢说这个当事人不能提起自诉。那今天下午也很多人都报告这个部分，大概目前看起来自诉也没有机会。那我认为可以做的就是要求立法院、监察院要求把洪瑞华庭长写的那份报告，整个报告要摊开来，然后再去启动相关的就责机制就责下一步。那第二个就是我们刚才提到行政签结等等这些我想各位应该都了解，孟德斯鸠讲过一句话要防止滥用权力，就必须以权力约束权力。那目前的司法体系最能够去监督检察体系的是谁？是法官。可是我们的法官跟检察官大家都系出同门，辩理一家亲，所以可惜的是发挥不了这个监督是很公平在这里。那这个就是我刚刚提的另外一个案子，国民党党产案，检察官特侦组办了7年多，最后行政签结，不敢公开来让社会各界检验理由是什么？不知道。我写了一篇文章在这里，所以我才说行政签结制度这个法无明文的啦，这应该会下一页。那第三个，这个为什么当事人被检察官判决就是不能提起自诉？这不是法律明定的，这是什么？判例。判例怎么来？最高法院从他可能做100件、1000件里面挑一件说这个有意义的法律见解，其他呢99件都是没有意义的。这个判例全世界没有这样操作的这个判例制度呢也应该会有那下一页再来就是我们说我们现在建国100年事实上我在利用我们虽然说我们这个建国不管你认不认同中华民国了，现在基本上纪元是103年我们虽然建国103年我们的司法还在民国元，因为我们的民主转型很多的制度其中没有去修正，从训任民国16、17年训任10几到现在已经70几年，我们很多都还在沿用民国16、17年甚至民国元年的一些制度。好，下一页，这个就在讲我们一些解释的问题。下一页。第4个就是我刚刚讲，我们怎么样去破除这个检察体系、司法人员之间所谓的怨点一家亲的问题呢？就是我们这种合考合训的制度必须废止因为大家基于同事大家是基于前后级情理大家很多的时候该发挥制衡、监督制衡功能的时候，大家不敢讲。像我就是比较白目的我在这边讲这个已经得罪很多人。下一页。那再来就是这个。我刚刚这里已经提到了，我们台湾现在司法的最大问题其实在于类似案件不同处理。比如说有的起诉，有的不起诉，有的还起诉，有的行政签结。再来就是什么？判决前后歧义。判决前后歧义原因在哪里？什么？跟刚刚讲的这些判例解释力还有我们的法官很多还在威权时代那种思维余绪的这些人，他就假审判独立出名，然后去掩饰了他侧面事实来做审判。下一页。再来就要讲一部就是检察法官的人事应该要有多元代表性的委员来去审议，而不是让检察官、法官自己人说了算。像我刚刚讲的一些滥权追诉的检察官，起诉周占春的法官叫李嘉敏检察官，人家已经高升到2审了这个起诉这个高一茂先生的这个林哲慧检察官，现在已经跳级升为什么？升为这个所谓廉政署主任秘书然后呢，这个我们他刚把黄瑞华庭长的那个审核报告锁进司法黑箱的那个叫做陈荣根院长，人家现在已经高升到最高法院院长。然后这个我里面有提到一个李文忠案，那个显然是违法滥权的一个审判，结果人家也是曾经被派去最高法院当院长，当法官就这些你很难说是政治力去介入去处理，而事实上是检察官、法官的人事自己人说了算，大家呢就是相怨
和谐，不与人争执，自然这个观念亨通。所以这个是我要说明的。那最后这个因为时间一去了，我再用太多时间，我大概报告到此为止，谢谢各位。咱林法官吼，伊报告是伊写的甲报告拢真精彩，但是吼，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就请迄个柯教授呢，柯教授来甲咱做迄个有谈，多谢。